鼾的自我治疗方法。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赵继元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。打呼噜最简单的治疗方法呢，就是侧卧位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你侧卧着，如果是仰卧位打呼噜，那侧卧位大多数人都能有缓解。最好的睡眠体位呢是趴着睡，但是我们适应不了。其实说到这儿了，又说到了打呼噜呢，基本上是我们人类的病，在动物里面很少有打呼噜的。为什么呢？那些动物睡眠的时候呢，都是趴着的。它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它因为没有安全感，所以它必须得趴着。如果它感觉到有什么其他的更厉害的动物要吃掉它、要威胁它的时候，它能够迅速的爬起来。仰卧位你要想爬起来，那就很难了。所以这个病呢，主要是发生在我们人类这种动物上，其他的动物里面很少有。生活的方式呢，首先是要控制体重，不要让自己太胖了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特别是胖人，他侧卧位之后，不管是左侧卧还是右侧位，他会压得两背呢酸麻，所以说这样的病人一般来说他都愿意仰卧位，因为仰卧位着力的面积大，压强小，他躺着比较舒服。那怎么样能够控制自己晚上睡觉不要仰卧位呢？我们有一个好的办法，就是在你的睡觉时候那个穿的背心后边缝上一个弹指球啊，缝一个小的网球啊等等。然后呢，当你睡觉的时候呢，一仰卧位，那个球呢就硌着你。当你左侧位睡得难受了，要仰卧位的时候，它一硌你，再转到右侧卧位来。通过这样不断的变换的左右侧位的体位来避免仰卧位。打呼噜的时候是仰卧位呢是比较多的，侧卧位呢就能够明显的减少。那想要让自己强制性的侧卧位，我们就可以用这样一个简单的办法。当然，现在有很多医学的一些做的模具，把你放到那个里面夹着你，让你不要去仰卧位也有，但是比较麻烦。最简单的就是在背心的后边缝一个网球，那么你仰卧位的时候，它硌着你，你就不会再仰卧位，这样呢就能够减少打呼噜。